Excuse me. No. Excuse me. Thank you. 就行到 ，Thank you。感动的泪水。兴奋吗？兴奋吗？是我们 Purpose 这个月开始新的 menu， 这个是 chili chicken potato stew， 这个是饭，这两个都是饭，这个是鸡肉，这个是牛肉，然后这个是小翅，这个是我们特地为素食者推出的 focaccia sandwich， 这是无肉，这个是牛肉的，对对，这牛肉，而且很好吃。这个是 lavin 鸡胸肉的三文治，然后有 kimchi on side， 这个是慢炖牛肉。慢炖鸡胸肉，然后有 sweet potato 的 paste 自制，然后这是我们的 signature， 点心啊 croissant egg， 就你要吃太饱，你要吃爽的可以吃这个，然后 artisan breaky 是我们 signature 早餐 teriyaki chicken sandwich。Look at this, look at this, look at this, you gotta lift it up. Look at this. May. Thank you. 来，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By the way， 我们五月份的 menu， 我们五月份的 kitchen， 我们会给我们的 chef Jonathan， 他把那边拿下来了，所以我们的 kitchen 会有 chef Jonathan in charge of everything， 噻。所以，我们做东西 focus on 就是我们的 cafe style 的 brunch。这是我最新的版本的 sandwich， 因为我现在 breakfast 所做的东西几乎都是 like 摩腿 fusion style， 都还是以 local concept， Malaysia as the base or Sabah， local as the base， 就 more to the way to like create something new in KK market。如果你们还想要我做的东西，来找我吧。Bye breakfast。今天要跟你讲一个不大不小的东西，这个东西一直发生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啊，尤其是当我在教学生的时候，他们通常是会呈现出这一种反应。这个东西叫 fear。 我在从政教确立定会社，我教了一段时间了，在我手里面出来的 backflip 啊，只有一个而已。然后这一个还有是因为他是我 studio 的学生，所以我们可以在那边挑他。当你遇到这种情形的时候，你要怎样让他去恐吓那个 fear 呢？首先你就要让他明白他为什么会怕。我觉得在运动这件事情上，我们会怕的时候，就是因为我们的 balance 不是我们在控制的时候，又或者我们的手手脚脚碰不到地上的时候，这个是一个 beginner 最常遇到的状况啊。所以要怎样让他觉得不需要害怕，你就要把它 build 那个 trust， 那个 trust 包括了朋友的 trust 啦，还有你对于他的环境有一个保障，比如讲他来做一个翻滚的动作的时候，你 provide 一个 mattress 给他，哦，下课了，然后你从这个练习的过程当中啊，慢慢去减少他对他手手脚脚那种很无助的依赖啊。然后让他去多一点相信其他东西，比如说他的朋友，他们之间的 technique， 他们的沟通那些，而不是单纯的想着要靠自己的能力去站好。最后重复的练习，就可以让他们慢慢把这个 fear 弄不见了，冲出上来了。要迟到了，快点！我真的要跟你讲东西。每个人穿着校服都很多东西跟我讲了。对，真的。那你在镜头跟我讲啊，老师叫我讲的，老师叫我讲的，老师叫你讲吗？全部老师叫你，我要留证据，快，你穿着校服跟我讲。我不要。OK， 那上个礼拜我不是没有来，然后，那今天我来补考，然后，现在我的伤口还没有好，对你的衣服啊，我本来没有要来的，那老师，今天最后一天了哦，所以老师叫我来咯，对你的衣服啊。忘记带，这样我就帮不到你啊！你叫在那边这几个可以托给你啊，你们轮流穿校服啊，穿校服怎样补考啊？可以让我抬他吗？不可以，不可以咩？
没有衣服 ，no no， 去找衣服怎样管？听，拉人的不要把对方的手放在地上，放在地上头就下去了。好，明白。只可以到一个里面，他自己要卷 ，OK？ 做最难那个，直接手下地上了，啊！对了，恭喜发财，大大力翻过去，翻，啊，再来。还没有做完使命喊，再来，再来，再来！Good try。啊！你快快过吧呀，快快过！对，快快过啊！拉，对，标准。啊，他慢了一点那个，再来再来，他该西北快啊。啊，这样子。我们以前连翻都不敢翻了，只可以站着做东西了，根本不符合那个车里定有看的那个形象。这个学期进步很多，下个学期应该可以看到很多 back and spring。